都怪我啊，不认识这个东西，把地下室给淹了。挨了一顿臭骂才知道这个东西叫啥哈，双电源，上面是2路电源，然后这个地方是这个地方给它的，下面是这个地方给它的，然后往下看，里面才是一根输出线。看到没有？每个屋里面都有水，大敌当前，各扫门前水。双路电源，有一路有电哈，现在抽的差不多了。这个活简单的要死哈。风扇可以转，灯不亮，这也是一转一拔都掉了，很明显灯盘坏了哈，这里都烧黄个锤子了。确定一下，没问题。专业动作，请勿模仿。他买这个灯盘子配置还挺高哈，电路板个头也不小，还配了个小螺丝刀、胶带、快接头，这磁铁还要自己装，一吸一怼。96瓦，亮死了都！哎呀，亮死了！不，太刺眼了。这俩东西你留着吧，留着。你要有用拿走，那个有点用啊，有点用。这个改锥可能你都是好装。对，那行，那谢谢你啊。那有啥事打电话啊？好嘞。这个活让大家见识一下什么叫高科技哈。你看这个头哈。这个头是往电钻上面加的，它前面可以那个对接一个弓子，本来是输通机干的活，一根弓子那个手电钻也可以，一根弹簧是2米哈，如果太强的话，手电钻没那么大劲儿，牛章搭配，干活不累，哧溜都进去了，我想2根弹簧也没问题吧，再倒点开水，加点火碱。1斤火碱够用了，牛章搭配，干活不累，让它泡着吧哈，在这儿。好的。泡2个小时。下去没问题了。这不比那输送机得劲，拿那么大那么重。啊，现在都用这个了。不，你家是第一次用这个，这只是在你家做实验，下就是下一次都用这个了。天冷了，结束吧。夏天从来没有停过，这些东西太舒服了。配电室冬暖夏凉，配电房钥匙，配一把贵的要死。多少钱这一个？这31个。不配了，算了。这年头钥匙都配不起了。我感冒这是第6天了哈，明天都第7天了，第7天我的感冒都好了。好，明天见。